酸甜酸甜，酸我是没有吃到，我觉得有酸有橙的味道。你为什么要躲他？我跟你讲，尤其我这么老，我跟你讲，你要听他，他都一样，因为就是我明明就知道他的个性是这样，很会计较他。我估计一定，对，我估计他有心机在。对，你看骗你，就是姐，你那个贵狗耶。我在尿光啊，就保鲜啊，我不好意思。重播。那你就遇到渣了。对啊，他真的，我后来看到书那些写，他又跟我说，他就是列入一些那种。我讲一句话，真的是渣男。在他心目中，废话。他生病，生病。不是，他生病，他不是生病，渣。我在等待他释放。真的跟老师讲一样，不要推卸责任，没有同理心，这样。没有，因为想象自己，你看他的脸就知道，那个脸跟陈，那个脸超像。对。对啊，你知道谁在陈？你知道谁的脸跟陈？你有看过 Kelly？ Kelly。哎，好熟。以前在大学，现在在大学。生活对，我这边。